你知道我以前遇过一个状况是，我曾经有一次要出外景的时候玩游戏，然后那时候也是咳嗽咳到一个不行，痰超级多，然后当天晚上一个惩罚，他们就惩罚输的人要喝1整杯的各种不同奇怪的东西套了一瓶，然后就有白萝卜汁、有蒜泥、有辣椒、有胡椒，什么全部都加上去，然后我就咳嗽喝1整杯啊，好不舒服，隔天痰都没有了。啊！我就一直在想说那一整杯里面是什么东西，后来我就跟我身旁的医师朋友就去分析，唯一有可能他觉得是白萝卜汁，然后白萝卜好像有杀菌的效果，所以我当下喝那一杯下去之后，连痰都没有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每个人都有用，但对我来讲，后来我就如果有感冒有痰的时候，我都这样试。